今年度第一场台东慢食节在台东森林公园登场，一连两天由43组台东各地慢食厨人端上最拿手料理，让大家重新发现丰富多元的早餐风貌。除了料理之外呢，还有六场免费的导览、零基础厨艺教室、 DIY 大会，还设置了餐具租借服务，鼓励大家环保减塑。淋上酱汁的饭团在烤台上逐渐成色，再搭配上海菜或是肉以及起司，展现创意吃法。今年度第一场台东慢食节在台东森林公园登场，一连两天由43组台东各地慢食厨人端上最拿手料理，带大家认识发现多元的早餐风貌。磨咖啡，好，磨一磨，磨一磨。而城市餐桌是慢食节举办16届以来活动第一次，从早上开始，43个料理摊位分为世界风味、台东慢而美、传统新滋味、私房早餐记忆、漂亮台东等。吃早餐这样子的饮食文化在每个地方都不大一样，台东人吃早餐是很澎湃的，我们有各种的食材融入我们的那个食物当中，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次的活动让很多人知道说我们如何运用我们 的这些特殊食材提供我们台东的不同的早餐。那这次场地选择在森林公园里面，也希望大家在森林里面用漫步的概念，很轻松很愉悦的来体验整个慢食的概念。台东吃的早餐非常有趣的哦，有人吃米苔木，也有人呢去吃所谓的这个萝卜糕哦，那当然也有一些传统西式，但是不管哪一种，我们希望都能够融入在地的食材，让我们的早餐多元化。农业处表示，除了丰富料理，还有六场免费导览、零基础厨艺教室 DIY 受到热烈欢迎。而为了推动环保减塑，许多民众都有自备环保餐具，而大会现场也有设置餐具租借服务。响应2030双语政策，现场提供双语化服务，除了各项英文指引、慢食讲座双语翻译，市场摊位前也有英文语音导览 QR code。国际旅客可以线上聆听店家品牌以及料理的英语介绍。记者潘哲宇台东市报道。